你会跨年吗？其实啊，在高中的时候，那时候跨年在寒风中撑好几个小时，就为了看那几分钟的烟火。那后来我就觉得太累，交通又很不方便。那其实社会学家说这是现代集体意识，好像透过共同的欢呼等待暂时消除这个社会阶级，然后除去烦恼，但是感觉彼此连结，好像是对抗个人的孤独感。但是有趣的是什么？研究发现，这种快乐高峰后，很多人会陷入更深的新年忧郁。想知道这个背后的心理机制吗？以及如何真正为新年锚定幸福吗？留言烟火之后，会分享简单的社会学练习给你，并且私讯我轻成本创业。新年可以尝试用轻成本创业，或者是连接 AI 与自媒体，帮助自己额外创造收入。拜拜。